唐僧师徒四人正在去米氏公司取经的路上。这一天，他们走过了2014，来到了2015的新大地。五经，你肚子在叫，你怎么又饿了？师傅啊，不是徒儿的肚子在叫，是师傅你的肚子在叫。唉，那就叫你的大师兄、二师兄莫要巡山了，快回来化缘去吧。好嘞。你看我笨笨的，长得又那么帅，还是二师兄你去吧。是老师，俺老师跟你什么时候走的？我不去，我这样去。可是我一身肚子真的好饿哟。既然这样，我们就用男人的方式解决了，谁输了？来。石头剪刀布，哟，杨姐，怎么又是我？去吧。师傅，等等，我看这里有妖精。妖精？不会吧？没有妖精，不怕。不怕。看见妖精，我不怕。看见妖精，我不怕。好，试试，等等，师傅。好嘞。老三，怎么还不进去？别磨磨蹭蹭的，赶紧进去。咦，姐姐，这不是唐僧吗？看我会吃掉他！哎呦，妹妹小心，地上有密魔圈。姐姐放心，既然我们进不去，那就让他们自己出来。大师，哎，小笼包，哎，叔，看看小笼包，哎呦，那美女。我还没说完呢，那美女在跟你暗送秋波呢。秋波，啥秋波？那是秋波，秋天的无线电波。那个电波怎么样啊？师傅，稍等，容我露一露。讨厌，师傅，这电波猛得很啊！这哪个傻逼？连只妖精都看不出来，还美女哦！嘿，唐总，你看这里有山有水，还有美丽的大腿，又白又嫩的大腿，你会出来的。师傅，别！啥呀？师弟呀，有六不到，八力不到，咱见溜见泡。那是替天行道，你看看看，小妖细细，身怀绝技。那是，你看你练习不刻苦，不如回家种种地。那能不给命，不如回家去种地。哎，走开大头。妖精，哪里逃？姐姐。你干什么呀？你下来了呀，姑娘。师傅，他要
可是师傅，他明明就是一只妖精嘛。嘿，你说他妖精，他妖精，他什么妖精？师傅，他是一只羊妖，妖精要打。哎。如今只是误入歧途，也算略有法力，不如就让他庇佑广领事的全体员工将功折罪吧。好好好，此举甚好，就照陆总的意思办。好，我在这里恭祝闵氏各位同仁生活喜乐洋洋，工作洋洋得意，爱情似